谁弄坏我的玩具呀？啊？是我。吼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亮亮，为什么发现呢？我说发现就是生气。亮亮为什么生气啦？因为某某弄坏我新买的玩具啦。可是我不是故意的嘛。啊，某某，那你要赶快跟亮亮说 sorry 呀，sorry 就是对不起啊。哦，对对对，sorry 就是对不起，亮亮 sorry。我不是故意的。可是这是新买的耶。啊，亮亮，某某都已经跟你说 sorry 了，你就别再发现呢。啊，可是，亮亮sorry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请你原谅我好吗？好吧，某某，我原谅你了。真的吗？假的。发现呢？生气，发现呢？生气。啊！是谁弄坏我的玩具呀？亮亮发现呢？是谁拆了我的饼干？某某也发现呢？哇，sorry，对不起， sorry，对不起，亮亮 sorry，是我把你的玩具弄坏了。没关系啦。某某 sorry，是我把你的饼干吃光了。没关系啦。发现呢，sorry，两句客家话学起来了吗？阿兔啦啦，我们下次见喽！张磊亮。